全新迪爵发动机异响，齿轮箱漏油，怎么样处理呢？三阳的售后到底怎么样？本期视频本人结合自身情况给大家详细聊聊。上期视频说到，我买了1年左右的全新迪爵出现了发动机异响及齿轮箱漏油的情况，然后我就联系了我购车时的经销商，工作人员让我带齐资料，例如购车凭证、行驶证到车行。由于我的情况比较特殊，我是在雅马哈的专卖店买的迪爵，然后店员听我描述了一下情况，就问我在哪里保养，需要出示保养记录，但我无法提供，因为大部分都是我自己进行保养为主。店员也说没问题，帮我出保，然后拉回去厂家维修。等待了1个星期后，收到了机车行的消息，可以去提车了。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维修后的情况了。验车时我看了一下引擎是有拆卸的痕迹的，但齿轮箱没有看到有拆卸的痕迹。我当时就咨询了工作人员，但工作人员都说已经维修好了，后续有什么问题可以再帮我出保，态度方面是值得表扬的。维修后的发动机确实安静了很多，并且连续性很好，给大家听一下声音作为对比吧。维修前后发动机的声音对比是十分强烈的，也非常直观。维修前的发动机声音有非常强的起伏，就类似一匹马在跑，忽高忽低。维修后的声音就非常平顺了，并且连续性很好。但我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维修后的机身震动幅度比原来要强。我猜这个应该是新曲轴在磨合期的原因，后续应该会好很多。首先说明一下，我个人对机械维修及机械原理有一定的理论知识及实操经验，从数码、家电、机车、汽车等等，我都有实操经验。我一个人安装过1间工厂的监控系统，从设备的购买，如摄像头、交换机、显示器、主机等，到安装调试，都是我一个人独立完成。手机更换屏幕、主板、手机边框等等，机车、汽车的行车记录仪、保养等，还有热水器、空调安装我都有做过。我说这些只是想表达，机车保养这个事情对我来说和喝水一样简单，因为只要你动手能力强，也爱好学习，你也很容易学会。目前机车发生的这个问题，是我高估了这个车的品质。之前评论有人说这个车就是辆买菜车，不能拿去送外卖，我对这类观点是非常不认同的，因为机车就是一个交通工具。难道三阳的说明书上写着该车只能日常买菜用，不能另作他用？省油的车用来买菜，你家去菜市场来回需要几百公里吗？三阳造这个车打着空间大和省油的口号营销，就不是奔着买菜的群体去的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报废的丰田车运到非洲去，还能再开几十年，难道非洲的路况跟保养技术比较好吗？我加的是原厂的润滑油，是按照三阳的说明书去进行保养的。我可以接受我用车频繁会缩短机车寿命，别人跑30年的机车，我的跑5年就不行了。但我这个车才刚买1年不到的新车，核心部件就这样了，那省出来的油钱是用来修车的吗？那我为什么要选择这辆车呢？吐槽归吐槽，但大部分人看问题还是比较客观的，也有非常多有经验的朋友给我提供了非常有用的建议，在这里表示感谢。作为消费者，我们应该站在一起，对事实存在的问题进行反馈，把压力给到厂家，这样厂家才会做出更优秀的产品来。对于三阳解决问题的售后情况，我是很满意的，直接修，再保期间免费，也不需要提供什么资料。发动机好像是2年的固保，我也相信三阳未来会做出更好的产品迭代，因为不逃避问题的厂家都可以做出更好的产品。后续齿轮箱漏油的问题我会再给大家更新，感谢大家关注。